兄弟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来简单介入一下 T16X 控，不过协议控的对频方式。今天来跟这台小机 JJ1000 对频。首先你要有这个 T16X 控是多协议版，如果是单协议版就不行。然后你要先建立一个新模型，我这边已经建好了，是 T。这个 JJ1000 的，所以当你建好以后，我们第一个是按这个 MDL， 好，按下去以后，按下去以后，我们往下滚，好，到这个模式，好，到内置射频模式，内置射频模式选这个 MULTI。它 all off 跟好，这就是使用外内置的这个多协议模式。然后我们在协议这边选，往下滚。好，这个 V2X2 V2X2， 好，然后选标准 standard。也是看得见，然后再往下滚到接收 GID， 接收 GID 到滚到对频这里，好，这时候我们就来给这个 JJ1000 上电，上电以后就按对频，快闪。到慢闪，然后不闪的时候就是完成对频了。那完成对频以后，我这个已经设定的这个解锁，已解锁，好，这样就完成了。然后 JJ1000 的这个小机里面，它的内定第五通道是翻滚模式，然后第六通道我这边设在这边是可以开启 LED 跟关闭 LED， 好，这是无头模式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来试飞一段看看。已锁定，已解锁。